接牌。 请各位领导驻港国家安全公署揭牌仪式到此礼成，谢谢各位领导、各位嘉宾、各位记者朋友。 我们将依法加强与中联办、外交部特派员公署、驻港部队的工作联系和工作协同，依法与香港特别行政区维护国家安全委员会及有关的机构建立协调协作的机制。我们也将严格依法履行职责，依法接受监督，不侵害任何个人和组织的合法权益。